明天就是蔡总统执政一周年，满一周年了哈。那我们就来检视一下，这个一年后到底他走了多远，然后还有哪些他当年承诺而看不出有迹象，甚至是反向的一个发展趋势。目前完全施政的状态呢，跟过去国民党执政时期是没有什么两样。蔡英文的劳动政策里面，劳动政见六大政见里面，其中里面有一部分写得很清楚，是他宣称在选前他要保障这个非典型劳工的一个工作权，还有非典型劳工的权益。但是呢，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在高等教育产业领域里面的非典型劳动呢，包括了兼任教师，包括了这个学生，多数是由学生担任这个兼任的学生的，不管是教学助理还是研究助理等等。事实上，目前所面对到的一个处境，很多其实跟过去是一模一样的。工会的数年来的争取，这张板子是在2016年4月18日，那也就是在蔡英文还没有就任上任之前，我领上任之前，国民党时期的劳动部，当时候劳动部的态度是什么？我念给大家听：劳动部持续推动医师、兼任教师纳入适用劳动基准法。蔡英文政府上台之后呢，不管是他的劳动部、他的教育部的一个执行状态呢，跟这样的一个方向基本上是完全有很大落差，而且是背道而驰的。先是他在去年的10月份，由劳动部宣布了，片面宣布呢，他先把兼任老师区分成所谓的有本职，还有没有本职，然后只让当年去年十月份只让这个不具本职的兼任教师，预告说他要在今年的8月份纳入劳动基准法。结果因为他这样的一个不当的一个区分，所以从去年年底开始一直到今年，我们就接到非常非常多的一个投诉，很多的学校基本上就因为这样要求这个不具本职的兼任老师，他就因为这样他丧失掉工作权，他没有办法再继续教。这样的一个不当的切割区分呢，完全是民党时代上来所独创的。那最糟糕的状况是什么呢？就在比如说之前前一阵子，包括淡江大学，他一口气传出要大量的不续聘200位兼任教师的同时，之后在教育部的主导底下，甚至最后他做了一个大转弯，他连本来把他区分成具本职和不具本职的兼任教师，纳保这个条件呢，纳入劳基法这个部分呢，他干脆完全就取消。结果民党底下的劳动部跟教育部呢，立了一个所谓的一个兼任教师聘任办法，宣称这样子可以来保障兼任教师的权益。他比国民党的时期还要更退步，他将兼任老师推向了一个失业的一个深渊哦。那他从本来要纳入劳基法，本来劳动部已经宣称要纳入劳基法了，他到后来定了一个虚晃一招的修改版的聘任办法，是完全没有办法提供任何保障。他选前所公布，在网站上面还找得到，青年好政是他的青年政策里面其中第二项，提升大专院校助理待遇。第一点就是他要确认大专兼任助理的劳工身份，将学生兼任助理纳入劳基法，这写得清清楚楚，在他的青年好政，蔡英文在竞选时期的青年政见里面写得清清楚楚，白纸黑字，到今天的网站上面都还找得到。但是结果我们看到的状况是什么呢？我们看到状况是，他上台之后，同样继续维持在国民党时期的教育部，就把允许学校把兼任助理区分成一个所谓的学习型还有劳务型的这样的一个区分方式。那这个区分方式呢，就让学校有很大的一个空间，很大的一个借口，将不希望让这些学生适用劳动基准法，甚至不承认他们劳工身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呢，直接就把他们归类为所谓的一个学习型的这个助理。第三个部分我们要谈的是，这个跟大专院校里面，尤其是私校的老师或职员的工作权非常有相关，就是大学退场转型当中的一个工作权保障。这个一样哦，这个同样其实在蔡英文他竞选时候公布的教育政策的目标里面一样有写，他在这个网站上一样还找得到，这是他的教育政策的政策目标的第三点，他在这边宣称说他要充分保障学生受教权还有教职员工的工作权前提以下，才会来处理退场这种这个黄线
这边画起来的地方，这到现在的网站，你如果上去看它的教育政见里面，都还能够找到这个部分的承诺，这个退场转型的一个相关的权益的保障，还有这个相关办法制定上面，民党态度是怎样呢？简单来说，我们总结，他是拿纳税人，他编了一个50亿的这样的一个基金，然后给私校的校长来鼓励加速这个大学退场，但是呢，最重要的是他当初说要确保教职员工跟学生的权利底下才来做这件事情，是完全没有出现。教职员工的工作权基本上是在这个办法里面，在这个相关的条例里面是完全被放生的。接下来会送到行政院，叫做私立大专院校转型及退场条例里面呢，如果我们去看这个转退条例里面的草案，其实我们可以发现他完全违反当初他在竞选的时候他所接触的这个教育政策的一个目标，他内容跟国民党时期相比呢，基本上是换汤不换药，然后完全延续，如果我们简单来说就是损及公益，不利校的，然后放生教职员的工作权。我指出两个比较重要的争议的地方，第一个就是关于非典型劳动的政策的问题。在2011年的时候，他很明确的指出，要限制这个劳动派遣不当的扩张，还有明确的要这个雇主的责任啊，还有保障派遣劳工。好，那最重要的是要禁止登陆型，然后等，最后是工作如果超过一年的权利呢，就要转成这个不定期契约，就是直接雇用了哈。那这样子明确的政策啊，到现在为止他还是在作业中，好，他说还在征询。那我们看他就如他这次当选的六大政策里面主张派遣的地方就把它谋划，说派遣，他说派遣劳工要他们在同一个职场内从事相同的职务工作，员工能够这个同工同酬。后面前面那个要去这个把那个假派遣把它消除，然后要让它直接雇用，然后这些政策都没有了，不讲了。好，这是第一个。我们再举一个集体劳动法的部分。那当初他说要这个促成说工会组织的真正的自由化，好，然后这个要消打破组织的人数门槛，我们现在要30个人才能组工会。台湾有差不多应该有70-80%以上啊是没有达到30人这个门槛，也就是说绝大部分的企业内是不可能组企业工会的。好，再来他说对于废除对工会还有联合会的组织限制，也就是说现在的产业工会或者是职业工会的形态啊，只是一部分，还要更扩大，可以做联合工会，甚至于有混合工会这样的形态。那甚至于也要让公务员组工会，就像当初败选的时候的政策是这样子清楚的。现在呢，他说要修改工会法，减少不合时宜的限制，然后促成工会组织真正的自由化。我们觉得他政策变那么大，好，现在非典型劳动政策他是把它定位在保护劳工，可是我们知道非典的问题不是保护的另一面就是开放，我要让就自由经济主义讲的是各种形态的这个劳工都可以，只要雇主可以对他的成本经济竞争有利的话，你看他把它当作一种失业的政策，也就是当失业政策高的时候，我大量开放非典型的劳动可以减轻。我们看这个整个这个我做的统计的这个表里面，大部分的最高的失业这个巅峰呢，最多的就是集中在15-29岁，也就是年轻的这个劳工呢受到这个非典型的影响相当的严重。那还有一个非典型一个最重要的问题 ，OK， 是在于伪装，也就是说，现在大部分的都是假的。我们在中融的事件里面，他反复在聘3年4年，一直就换一个雇主，然后连职归零，对不对？那这样子很明显就是要规避那个就直接的雇用。好，那所以你的劳动政策是要保护呢，还是要禁止这些违法的非典型？所以我们给了这个非典的政策的路线，你说你不是
新自由经济主义者的话，那请你我们的指标，你来检验看看，你未来这个三年，或者甚至你有到七年，你的经济政你的劳动政策是什么样的方向？